在和平美好的东京利川市，这位名叫樱代洋的利川高中二年级生正与篮球队的队员们打着练习赛，连续运动过人之后，樱代洋以为稳操胜券，不成想突然被人快速断球。灭他威风的对手叫久远英士，明显更高大健壮的英士腾空一记 slam dunk 宣告我才是球队的真正 C 位，队友也相信有英士在，取得今年全国大赛冠军都有可能。对比之下的樱代洋其实只是替补。课间休息，樱代洋所在班级的同学纷纷猜测今年休学旅行会去哪里。这时樱代的手机忽然收到一条短信，发送者竟是青梅竹马蓝泽未来。樱代脸红心跳地看着他自拍照片附近的建筑，他的休学旅行是来东京，内心沉浸在莫大激动之时，英士冷不丁来到这个班级找英代去舞练。得知兰泽的事情后，他声称自己也收到通知短信。显然英代、英士以及兰泽这三人从小便认识。兰泽未来在两年前搬离东京，临走时送了同款运动护腕给英代以及英士。不了解他们友谊的旁人总是觉得充满哲学气息。不管如何，兰泽表示难得重回东京，希望见见两位老朋友。樱代已经开始期待那天的见面，忽然传来纤细而冷淡的声音请他借过。樱代洋回头一瞧，一张熟悉的漂亮脸蛋近在眼前，原来是班上的白崎奈央。白崎同学不仅容貌靓丽，而且还是学生会长，是学校很多男生心仪的女神。靠近如此优秀的女生，平凡普通的樱代也止不住生理性脸红。转眼到了中午，英代和英士共同到篮球馆训练，不过仅有两人到场。此时教练走了过来，宣布其中一名队员因病退赛，任命英代顶替为先发队员。好基友英士大喜，狠狠拍了拍英代的屁股，并且语出惊人，意气风发地提出挑战，谁能在这届全国大赛得分更多，谁就有资格向蓝泽未来表白。英代骤吃一惊，没想到英士这家伙直接摊牌了。没错，两人均暗恋兰泽已久，互相撂下绝不认输的狠话之后，英代洋认为三人的未来从这一刻开始将发生翻天覆地的改变。说罢，英代洋走进仓库准备搬篮球出去。就在这时候，整间仓库剧烈晃动起来，这种可怕的晃动程度按常理说是突发地震。震得旁边沉重的柜台倒向英代洋，他还没反应过来便被压垮昏迷。也不知过了多久，逐渐清醒的樱代洋发觉自己流血受伤不说，四周围莫名安静的可怕。艰难爬出来之后，他忽然听到仓库门外传来奇怪的声响，屏气凝神凑近一瞧，那熟悉的护腕分明是好基友樱士的手。再凑近一点，发现竟是一条触目惊心完全断掉的血手，手臂被什么东西猛地拖走。樱代洋瞳孔陡然睁大，突然黑暗中一坨恐怖怪手径直捉来，吓得樱代洋差点心脏骤停。他手脚并用，机关大门且用球框实时顶住。咚咚咚的撞门声犹如恶魔低语，在樱代洋灵魂深处沙哑嚎叫。他恐惧绝伦，大脑一片空白，无论如何都不敢相信这是现实，更不敢猜测好基友惨遭神秘怪物杀害。就这么一直等待没动静之后，樱代洋才强忍住害怕轻声打开了门。一看球馆似乎空空如也，于是立马冲出去捡起自己手机并且离开这里。然而要命的是，手机闹钟偏偏不合时宜响起，更要命的是那头神秘怪物并未真正消失。樱代洋抬头窥见其惊悚外貌一耳，便几乎魂飞魄散。这究竟是阴寒噩梦还是误闯地狱？樱代洋失声大吼，使出吃奶力气拔腿狂跑。奔跑过程中关门阻挡怪物追击，路途突然被什么东西绊倒，不由打开手机灯光一照，走到全是校友的残破尸体，死状极其凄惨。他彻底撑不下哭，脑海无比混乱。一名还活着的虚弱校友爬过来求救，樱代洋赶紧查看其下半身伤势，赫然发现正被神秘怪物啃噬，再次惊救的起身逃亡。前有狼后有虎，幸好还有上楼道。一路疯狂跑回自己的课室之后，发现同班同学也没有幸免，全部惨死。接连噩梦级的打击使得樱代洋精神临近崩溃。此时一个充满害怕但熟悉的声音响起，樱代洋打眼细看从尸体堆里爬出来的身影，原来是学生会长白崎奈央，唯一一个同班生还者。他终究是女孩子，一见到樱代洋立马情绪失控，哭喊不休。向来高冷的他也会惊慌失措，这倒有点出乎樱代意料，连忙努力安抚，令他勉强镇定下来之时，一团巨大魔影便出现在白崎身后。樱代洋看得头皮发麻，大叫的拉上白崎往外狂逃。逃跑过程中，四周围又剧烈晃动。樱代洋惊慌中保持一丝冷静，目前的一切使他隐隐感觉这不是什么地震，而是有某种庞然巨物接近学校。此想法刚刚在脑海生成，一股无可匹敌的大力便从天而降，威力堪比导弹，瞬间轰穿整栋教学楼。得亏两人及时逃出去，否则铁定已成为一滩碎肉。摔倒在地的樱代洋瑟瑟发抖，仰天一望，脸上再无任何血色。
神秘袭击者高耸入云，身躯大到难以置信，浑身上下散发出如山似丘的压迫感，让了殷大洋不敢动弹。他虽然看不清对方的面貌，却清楚完完全全超出人类认知，地震竟是这巨怪引起，不，他就是地震本身。殷大急忙回身喊起同学白棋，赶紧躲藏到对面楼房。不幸中的万幸是，那摩天巨怪并没有追击两人，不知是否没有发现两人的缘故，只见他迈开沉重的步伐离开学校，走向市区。等他完全从视野消失，殷大洋才得以松了口气，试图打电话向外界求救。此时又不由想起好基友英氏，自我安慰他应该还活着。糟糕的是手机没电了，白棋拿出自己的手机，虽然有电却离奇收不到信号，简直祸不单行。殷大洋心急如焚，便要跑回球馆搜寻好友，被白棋那样果断制止。他认为目前这种恶魔遍地走的状况，学校仍有活人的概率实在微乎其微。殷大不知所措，忍不住泪崩呜咽。在白棋劝说下，他放弃这个危险念头，两人转身离开学校。然而一走出学校又是愣住，不知所及，居民楼房竟被严重破坏。问题是刚才那只庞然巨怪并不是往这个方向走的啊。又在这时候，一位哭泣女人出现在面前，两人还没来得及搭货，该女人就被神偷一把锋利大刀削成两半。又是一只看不清面部的恐怖怪物。林黛面如死灰，拉上白棋拼命奔跑，路上到处是无法直视的尸体，绝没想到外面的状况跟学校别无二致。两人逃进路边的停车场，确认怪物没有追过来才敢停歇。突然之间，白棋同学身后冒出两个黑影，吓得殷大洋失声大叫。不过定睛细看，原来只是两名正常的学生。殷大认出痞里痞气的那人是隔壁二班的田所，是个非常令人讨厌的不良家伙。田所一看殷大身边的跟随者竟是学校的冷艳女神白棋那样，而与自己同行的却是一个厌恶的胖墩，不由嫉妒忌又恼火。田所诉说当时的灾祸场景，未知数量不明来历的神秘怪物涌进校舍，将身边的人通通杀害，仅剩自己和这个废物胖墩。殷大看不下去田所对胖墩的霸凌，厉声制止，气氛顿时焦灼起来。白棋那样及时阻止内讧发生，他沉着劝说，逐渐发挥出学生会长的掌控能力，认为大伙应该携手合作，比如首先找附近的人家。胖墩欣喜的插话，自己的家离这里非常近。殷大和田所又要争吵之时，众人豁然嗅到一股作呕欲吐的臭味。在居民区大肆杀人的刀刃怪物，浑身上下包括舌头长满而心肉瘤，轻松突破人类生理忍受极限。他不知不觉追到了停车场，刹那间一刀凌厉砍落，还好殷大洋运动能力不错，险险反应过来躲开致命一击。四人惊叫的疯狂逃亡，眼看即将被怪物追上，一辆失控的小车恰好高速撞来，直挺挺撞翻了肉瘤怪兽，众人得以侥幸逃过一劫，而后往胖墩街方向跑去。胖墩的家果真很近，很快便带三人回到公寓。然而搭乘电梯的过程中，胖墩忽然自言自语起来，物质呢喃，希望这个烂世界被摧毁，希望那些欺负我的家伙全部去死，语气越说越疯癫，越说越兴奋。这种阴暗言论更增加了痞子田所对他的厌恶。电梯一到，田所便恶狠将他踹出去。胖墩慌张指着那边说有怪物，田所上道后他立马起身奔跑，快速溜进自己家里，还把门锁上不让三人进去避难。田所被摆了一道，气得咬牙切齿。三人遭叛变束手无策之际，忽然听到一阵一阵令人起鸡皮疙瘩的声音，且声音逐渐靠近，三人感觉心脏跳到嗓子眼。这里可是四层楼高啊，肉瘤怪兽居然也能攀爬上来。众人的生路被堵死，成为被宰割的猎物。万万没想到乍然冒出了另一头破坏兽，奇怪的是他一出现便缠上了肉瘤兽，外形颇像蜈蚣，又粗又长，长到足以吓破人胆。殷大洋内心巨震，他认出了这头蜈蚣外形的巨怪正是出现在自己学校的那头，正是他捕杀了立川高中的师生。两只破坏兽发生冲突的原因似乎是为了争抢猎物。殷大田所试图趁机冲进电梯逃离，被另一边的白棋大声喝止。从电梯那儿居然也钻出怪兽，看起来也是多肢体的蜈蚣怪，头颅长有一颗圣人眼球，目光散发出捕食猎物的贪婪和嗜血。他豁然裂开多半形腥臭大嘴，露出了体内仍未消化的人类尸体。两人看得精神破碎，慌忙跟随白棋逃出升天。下楼过程中，田所悲哀问道：“这里究竟有多少只怪物啊？”离开公寓后，殷大洋厉声回应：“仅有一只而已。”原来由于蜈蚣兽身躯很长很长，才令人产生数量上的错觉。蜈蚣兽没有着急追捕三人，而是发现公寓有其他猎物，狂暴地把身躯深探进去，不一会儿便抠出一颗人头，死者正是所门不出的胖墩。三人脸色难看到顶点，在风叫中逃亡。逃亡途中，殷大洋发现一户无人家庭的电视播报的新闻，他不由驻足且极度诧异。立春发生了如此可怕的大灾祸，惨死的人已经数不胜数，可电视播报的新闻竟然是什么男女被狗咬伤，有没有搞错？难道其他地区丝毫没有觉察？不仅被吃人怪兽追杀，而且手机收不到信号，众人意志一点一点被绝望侵蚀。连锁得知殷大手机没电，于是借充电器给他开机试试，手机总算能开机了，可惜同样收不到信号。然而殷大洋却看到一条新短信，该短信是灾祸发生之前收到
到的，发送者正是青梅竹马兰泽未来。短信内容英代不看还好，一看瞬间傻眼。兰泽用着可爱的风格告知他发这条信息之时已经不在东京，临时说服朋友自己一个人来到了立川车站。对于英代阳而言，这哪里是惊喜，分明是重度惊吓。目前的立川可是群魔乱舞的地狱啊！英代阳完全愣在原地，喉咙半天挤不出一个词。他努力用颤抖的声音向白崎和铁锁大致解释状况，请求两人陪他去车站找儿时好友。抱回去的铁锁当然闻之大怒，一万个不愿意为他冒此赔命风险。还是面冷心热的白崎给出理智分析，他认为那个车站会聚集很多受难者，估计救援队之类的单位会在那里。重点是立川为自卫队驻扎地，有武装军人的强力保护，平民存活概率很大。三言两语便提升他人信心，不愧是当上学生会长的人。英代打从内心佩服白崎。三人意见方才统一，猛然望见那头蜈蚣怪兽已经杀到旁边，别说去车站找人了，此刻能不能活命都是个问题。眼看那布满尖尖的半形大嘴吞噬而来，三人及时跑进小巷里面，斜窄地形成功阻挡了巨怪。殊不知蜈蚣怪兽智慧不低，他没有强行无脑应急，而是在上方快速爬行到巷道尽头，再铺开攻势，等待绵羊入虎口。求生欲强烈的三人没有乱了阵脚，而是在巷道绕弯与其展开生死周旋。然而一不小心便跑到了空旷地带，顿时被超长躯体的蜈蚣兽前后拦截。三人当真穷途末路，瘫软在原地丧失希望。白起那样失声尖叫，蜈蚣兽用怪肢缠住他的脚。英代阳眼看同伴陷入绝境，他不想再看到身边的人如阴森那样遇害，骤然又激发出残存的求生意志，捞起身为一根铁管，连续猛烈敲打解救白起。蜈蚣怪兽怪鸣一声，裹挟的腥风大力还击，轻松将英代阳拍飞得远远。两人共同望向面目狰狞的巨怪，的的确确除了被吃，再无任何反抗之力。在此命悬一线之际，离奇的事情又发生了。不知怎么的，蜈蚣怪兽突然停止动作，停止了对猎物的捕杀攻势，仿佛遭遇某种不可侵犯之物，竟然原地调转头颅，扭动着庞大身躯，就此莫名其妙离开了。三人大惑不解，完全想不通怎么回事。两人连忙站起来，努力稳定情绪。白崎感谢英代的救命之恩，英代回谢白崎一路的妥当处理。在铁锁提醒下，英代往后丢掉了手中铁管，正准备离开之时，白崎忽然有些害怕的发问，并没有听到铁管落地的声音。谁还管什么声音不声音？铁锁急不可耐，带头往迷雾踏去。然而穿越迷雾看清楚前方后，他发出了前所未有的沙哑哭喊：“这是什么玩意啊！”三人目瞪口呆地看着前方的异常，一个超大型黑洞就这么出现在立川市中央。这个洞大得可怕，大得夸张，重点是深不见底，仿佛没有尽头。不管是谁弄出这个无底黑洞，不管如何弄出这个无底黑洞，力量绝对绝对绝对是超自然级别，击溃情绪游说认知的恐怖怪事一件接一件。三人只觉体内被掏空，发誓灵魂的无力，尤其是田所差点坠入无底黑洞，声音哆嗦地给出自己的猜测。他觉得是太空陨石从天而降，那些不可名状的次元怪正是从陨石跑出来。完蛋了，我们真的完蛋了。英代阳沉默无言，他又不由惦记来到车站的青梅竹马，回想起两年前兰泽未来搬离东京之前向他和英世伤心告别，以及暖心赠送同款护腕的情景。那时兰泽流着泪说道，希望英代和英世永远做好朋友。想到这，英代重新燃起信念和勇气，决定依旧按原计划去车站找兰泽。一路上没有遭遇破坏兽，三人顺利走到了目的地。平时繁华喧闹的立川车站，此时此刻空无一位活人，取而代之的是尸横遍野，满眼均是被残杀的平民，人间炼狱莫过如此。这时三人惊喜发现不远处跑了一群生还者，岂不料对方个个惶恐无比，喊救的赶快逃命。三人还没反应过来，顿感四周围剧烈摇晃，地面为之颤抖，然而明显不像地震，更像某种碾压机吨位的庞然大物行走之动静。这不久前的熟悉可怕感觉，英代阳死都不会忘记。他循声抬抬头望去，这是一只人形破坏兽，身体构造有一种难以形容的恐惧气息，比大厦还高，比那只蜈蚣兽还要大上 N 倍。它缓缓张开血盆大口，发出雷鸣般惊天动地的刺耳吼声。一切的一切令英代阳万分确认，一脚踩烂自己学校的正是这头人形巨怪，那压迫感犹如惊涛骇浪笼罩凡人。田所瘫软在原地几乎下风，艰难爬起了后，三人凭借最后一点力气逃命。一边逃命，一边望向轻松摧毁城市的巨怪，望向这只如同从地狱深渊释放出来的摩天破坏兽，我们的主角团命运究竟会如何？